高雄市长韩国瑜一行今28日自厦门返抵高雄，机场近千名热情民众到场接机。韩国瑜除特地停留大家挥手致意感谢支持，韩国瑜也表示六天行程满档，忙着抢订单交朋友，带回丰硕成果，期盼未来能有更多合作紧密往来。韩国瑜自22日起率领议员、农渔会及市府团队历连赴香港、澳门、深圳和厦门进行六天参访交流，为高雄农渔业寻求出路及商机，签成多张农渔契约及合作备忘录，签约总额约估52亿元，成果十分丰硕。今天中午一行人自厦门返归高雄，在机场受到大批民众热烈欢迎，准备鲜花，高举布条接机。高雄市长韩国瑜一行今28日自厦门返抵高雄，机场近千名热情民众到场接机，韩国瑜特地停留大家挥手致意感谢支持。图记者陈美嘉。2019年3月28日韩国瑜表示行程整整跑了六天，非常辛苦，他笑称起得比鸡早，跑得比马快，团员们从头忙到尾，从早忙到晚，这六天他都感觉好像老得不少，所有活动行程大家在一起手牵手心连心，咬紧牙根一起为农渔民花农抢到众多订单，他认为十分值得。韩国瑜也说前往港澳门深厦访问真的感觉非常亲近，生活、语言、饮食、建筑物还有各种宗教信仰完全相通，可以无缝接轨。台湾2300万人民约有70%都是来自福建，高雄团一抵达厦门马上可以融入，当地特别安排台商及其眷属演唱闽南歌曲，一听到闽南歌大家都为之动容，融洽愉快。至于双城或双港论坛的举行，韩国瑜认为将来办理双城论坛，市府绝对会全力准备，厦门发展青年创业基础稳固，对于厦门跟高雄未来青年交流，高雄会加大力度协助为青年打造创业基地，推青年一把，协助找资金、辅导、法律及会计人才，并引介厂商寻求创业机会，期待双港深化体育、商业等交流，未来有更多合作机会，往来紧密。郭凯杰。